观众好，欢迎来到 ApacheCom Asia 2022。对，我们这是一个圆桌，今天呢我们非常高兴，我们请到了三位加上我一共四位来一起来聊中国如何发展全球性开源治理的策略。对，那我们知道呢，那个随着开源在全球范围内的这样一个备受关注，对，那开源治理呢实际上也是我们整个开源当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话题。对，那现在呢其实开源治理已经成为一个包括企业地区还有国家在内的一个开源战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方面了。对，那我们知道，对，那我们这是一个 Apache.com 的阿巴奇的那个开源治理之道也是被我们非常多的一些人所熟悉。对，那除了阿巴奇以外，实际上像 Linux Foundation 下的 TODO 实际上在最近这几年也在大力发展开源治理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方法论，还有我们的一些欧盟。对，那包括我们国内，对，实际上我们几位也是来自开源社的一个新成立的，我们有一个叫做 Wang Group， 实际上就是希望来发展国内的这样一个开源治理的一些方法。对，并且呢连接国际上的一些开源治理的一些社区。对，那我们今天呢正好想借这样一个机会和大家一起来聊一下包括开源治理的一些标准呀，企业 OSPO 的一些组织建设，开源治理的一些数字化工具，还有开源治理的一些人才培养等多方面的一些内容。对，希望对我们的一些开源治理提供一些建设性的一些意见，然后呢也给大家来带来一些启发。对，那我们首先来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 panel 的几个嘉宾。对，那我是来自华东师范大学的王伟，然后呢也是开源社的副理事长，对，也是 Wang Group 的一个发起人，目前也在做开源方面的一些研究，包括开源治理。好，那永乐老师给大家打个招呼，做个自我介绍。哎，好，谢谢王老师。今天非常荣幸参加今天的圆桌啊。我是王永雷英文叫 Leo。我是来自呢新思科技。那我目前呢就是专注于整个亚太区的企业级的开源治理的一些方案呢研究，或者是呢一些落地的实践，最佳实践。那同时呢也很荣幸呢今年参与到Wang Group 里面，那么呢在业余的时间啊跟我们的一些小伙伴，然后贡献自己的一些力量，然后推动整个的包括整个中国的一个开源治理的一个发展。好，谢谢。好，谢谢永雷。来，边 Sir。大家好，谢谢王老师。大家好，我是边思康，我是蚂蚁集团开源办公室的执行负责人。然后之前也是因为各种机缘吧，然后跟王老师和我们的 XLab 这边结缘，所以也参加了我们的 Wang Group 的发起。与此同时呢，我们在开源社区，因为我们也有很多不同的开源社区嘛，我自己本人也是在 CCF 开源发展委员会，任执行委员。好，谢谢边 Sir。Frank。哎，大家好，我叫赵生宇，然后也可以叫我 Frank。我现在是同济大学的计算机系的一名在读博士生，然后也是王老师这边 XLab 的一名在读博士，就是博士生在读博士，然后主要是做开源方面的一些研究工作，然后也是开源社今年的理事，同时也是 Wang Group 的发起人之一。谢谢大家。好的，谢谢 Frank。那欢迎几位嘉宾，我们今天一起来聊开源治理这样一个话题。对，那从我们今天的配比大家应该也可以看得到，实际上我们今天有来自学界的，有来自企业的，还有来自像一些工具供应商的一些专家们。对，那我们想可以从不同的角度来共同来聊一下目前这样一个开源治理备受关注这样一个话题。对，那我们大概准备了四个话题。对，那我们就一个个的一起来好好的聊一聊，今天应该还是有比较充裕的这样一个时间的啊。对，那第一个呢，实际上我们想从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动机来聊一下呀。对，那实际上就是我们今天为什么开源治理这件事情啊被提的这么频繁。对，因为从我个人的角度来看的话，其实开源治理呢其实最开始也是在一些非常上层的一些群体里面去做的。对，那其实开源治理呢其实它有非常多的一个语境，有企业端的开源治理，还有社区端的开源治理，
还有像基金会这样一个特殊组织下的这样一个开源治理。实际上当我们在谈论开源治理的时候啊，是需要去从不同的具体场景出发然后去聊开源治理。对，但是呢有一个实际上是我们有一个共识，就是不管是在什么样的场景，今天的开源治理它的这样一个位置啊，实际上是一个越来越重要的，并且呢它是一个全球性这样的一个话题。包括我们的阿帕奇里面其实也有非常，对，大家应该也听得到听到很多我们常说的阿帕奇位，包括阿帕奇的开源治理之道这样的一些说法。所以说呢我想听一下就是各位嘉宾对就对这个问题究竟是怎么样看的。对，我们还是那就从永雷老师开始吧。哎，好嘞，谢谢王老师。因为我们呢在企业里面主要服务于一些企业的客户嘛，那从我们的一个视角来看的话呢，就是因为大家现在都在讲地球村，包括很多的一个国内的企业啊，也是走出去参与全球化的一个竞争。那我们也看到越来越多的中国企业呢，成长为一个国际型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企业。那么在参与到国际的一个竞争里面的话呢，那么我们发现就是说，那么我们怎么样去遵从这样的一个游戏规则？那么怎么样去就 adopt 整个的这样的一个就是大家的一个竞争的这样的一个机制？那比如是说啊。我要参与我的一个设备要出口到海外去，那可能每个国家或者每个地区，那么它可能会有不同的这样的一个法律法规的一个要求。那么如果你不知道的话呢，那么可能就是说会带来一些实质上的，比如说是罚款啊，甚至于是说是一些法律的就是一些案例出来。那么所以是说呢，我们从企业的最基本的合规经营来讲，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动机。但是其实这个是从外界动机来看，我们发现呢，很多的现在的很多的国内企业是主动的来去开展这样的一个事情。因为发现就是说这整个的一个开源呢、全球化呀，甚至于是说这种协作，那参与进去之后呢，通过共建一个生态，可以给到一个企业里面就是说形成一个独特的一个竞争力。那么所以是说我主要是想分享两块，一块是从外部，一块是从内部。那么目前来讲，我们觉得参与全球化的这个开源治理呢，确实是迫在眉睫。同时的话呢，也能看到就是说通过参与的竞争之后，我们看到我们的很多的一个企业啊，从中获得了很大的一个收益。那这就是我的一点点分享。王老师。好的，谢谢永雷老师啊。对，因为永雷老师我们知道永雷的背景啊，其实本身在开源治理的一些工具还有服务这一块其实有非常多的一些经验啊。对，那从一个企业来说的话，其实这个去做开源治理相关的一些事情，实际上是一定要对企业的价值是有非常大的帮助，比如说能够支撑到企业的一些业务。对，所以说第二位呢，我们其实也是比较有幸啊能够请到边 Sir。 对，实际上也是目前在负责整个蚂蚁集团的开源治理这方面的一些工作。对，就是从一个企业内部对开源治理的负责人的这样一个角度来说的话，对，那开源治理就像永雷老师刚才所提到的，是不是企业现在都在主动的去做这样一个开源治理这样一个工作，以及开源治理是不是真的能够为企业的业务带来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价值所在，那我们想听听边 Sir 的一些说法。好的，谢谢王老师。首先说一下，就是我们大家在聊开源治理的时候，我们在聊什么？以及为什么我们在聊这个开源治理这件事情？开源治理的英文原文实际上是 governance， 我们是把它翻译成了治理。但是 governance 在英文里的原文的意思呢，其实更多的应该是一个管制。就是它一方面呢是一个治理和控制风险的事情，另一方面呢，如果我们拆这个词，它的前半段是 gov， 就是政府。后半段是 nance， 是使发展这样的一个意思。而这个使发展的意义呢，在治理的这个词的翻译下实际上是被掩盖了的。这个也是让我觉得很别扭的一件事情，就是当我一说 governance 我知道我在说什么，然后当一说到治理的时候，我觉得大家可能很多时候把它讲小了。所以为什么要发展全球性的开源治理，核心的逻辑也是我们希望能够追本溯源的去把说治理这件事情本身并不是一个负面的事情，而它本质上来说是一个我在做治理的同时，我是希望能够让开源得到发展，这样的一种论著逻辑。 OK， 那么回到说企业做治理的动机，个人做开源和企业做开源最大的区别是什么？个人做开源呢，做就好了，
因为你的付出和你的产出都很直接。你付出的是时间，换回的呢是一个优秀的科研项目，可能个人的社区的名声、地位这样的一些内在和外在的动因。那么企业做开源治理呢，则会复杂很多。首先，企业的在做开源的时候会多一项东西，这项东西叫做风险。然后第二块东西呢，该有的成本也不会少。第三块则是刚刚王老师提到的收益。这三块其实都是治理的范畴。那么我们先说风险。风险的层面来说，从企业的角度出发，因为企业本身具备一个大厂属性，然后大厂本身在做一个商业化的交付的时候会有一些商业合同，那么这些商业合同本身一旦使用到了开源，则企业要背负一个相应的安全、合规、商务、品牌等多种层面的风险，这个是个人所不需要去面对的。那么从成本的角度出发，因为企业的人的成本一般来说是相对昂贵的，那么企业招一个人过来，他所希望达到的效果呢，也是能够为企业带来相应的业务效果。那么在这个里面，我们在做开源的时候，它的产出这一块是如何能够转换为效果的。然后另外一个呢，因为在企业做开源的时候所面对的这样一个业务场景，就是它的业务代码也是一个企业级的业务代码，所以在这个里面我们要对它的成本管控也有一个相应的这样一个治理模型。而第三块则是收益，收益的这一块则是说，如果使用得当的话，开源是能够给企业的商业模式以及企业的工程师文化带来极大收益的。关于工程师文化，我们等一下会有一个具体的说明。但是一旦使用不善，则我们非但不能够获得这样的好处，还有可能面临一个相应的比较大的风险敞口和更高的成本。所以综上所述，我们之所以要去做一个企业的开源治理，核心的逻辑是为了能够切切实实的融入开源，用开源的方式和方法来帮助到企业的开源使用。好的，谢谢编史啊。对，那这个呢其实让我对企业端的开源治理有了一个更加全面的了解，从风险、成本、收益，对，实际上它是一个非常综合性这样一个考虑。对，那下面呢就是我们问一下 Frank 呀。对，因为 Frank 呢我还是比较了解的，就是既在企业里面的 OSPO， 对，类似的 OSPO 的这样一个团队里面待过，有过企业的一些经验。对，那现在呢其实你也在那个学校，又回到学校里面去做开源的一些研究。对，那我们常说 Frank 呢算是国内的开源博士第一人吧。对，其实也做了非常多的一些有影响力的一些工作啊。对，就是从你的这样一个学界还有工业界这样一个跨界的这样一个背景来看，对，你是怎么认识目前我们在谈论的开源治理这样一个话题以及它的这样一个必要性啊？ OK， 谢谢王老师。这个不敢说就是有多么了解吧，但是之前确实在企业去做相关的事情的时候会感觉到这个事情的复杂度确实非常高，就像编Sir刚才所说的，其实它涵盖的内容会非常的广泛，然后所以其实开源治理它的内涵跟它的外延都非常的广，这个其实是在这个软件或者我们进一步说是在数字化产品的这个纵向一体化的一个大背景下所产生的。那所谓纵向一体化呢，就是假设我们先以软件为例的话，其实传统软件它的其实各个环节是相对独立的，但是在开源软件里面，其实开源的软件的研发里面，其实从像需求的采集啊、项目的管理啊、研发的协作，然后包括你的整个的线上交付，然后用户反馈，整个链路其实都是在线上被打通的。然后而且这还是传统软件，其实在开源软件里面更重要的是这种大规模的协作带来的你的上下游，然后甚至你的供应链、你的生态的这种开放所带来的这个链路打通，会使得整个链条被拉得非常的长。所以其实要做好一个开源项目的话，就不像是传统的做一个软件项目，就是说你做好你的研发，你管理好你的研发的节奏就可以能够交付一个产品就可以，这并不是开源项目能够成功的一个唯一的条件了。那么更不是说，因为各个环节其实它还会互相的渗透，那所以也不是说几个部门各扫门前雪就可以做好这件事情。所以其实我觉得就是说我们去系统化的做治理框架这件事情是格外重要的，就是跟着王老师这边在 Once Group 去做相关的工作。其实说如果说我们缺少框架而去追求这种单点的深入和突破的话，其实有时候会经常陷入一种只见树木而不见森林的一个问题，就是忽略到一些关键点。那么这对于企业来说其实是非常致命的。那比如说有时候你可能会忽略到一些这个很重要的风险点，那么这些风险点可能后期会成为你的这个企业的
这个在盈利方面或者说是在技术品牌方面一些重要的这个卡点，但是你可能一开始会忽略掉。那么另外的话，从战略层面，你有可能会忽略掉一些这个重要的战略的机会。那这个其实是在技术生态层面，比如说你去做技术站位等等的思考层面，也是需要去关注的。所以其实我是觉得说，开源治理它我们需要去做全球性的这个开源治理，包括需要去做开源治理框架这件事情本身是跟它的这个复杂度和开放性是非常相关的，所以才需要去深入的研究，然后并且贯彻到我们日常的这个企业的这个管理工作里面来，才能够有一个好的成效。对，这是我的一点想法。哎，好，谢谢 Frank 呀。对，那这块呢其实我还是非常有体会的。对，就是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复杂性，对，包括它的那个场景这种多语义性，还有刚才 Frank 所提到的框架，对，这个呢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对，那这里呢我也顺便稍微那个补充一下我们 West Group 的一个背景啊。对，实际上也是看到了目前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重要性，也看到了国外像特别是 TODO 这样一个专门去做 OSPO 还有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团体。对，实际上他们就是有非常框架性的一些内容。对，那我们其实可以感受到就是国内在开源治理这一块肯定也是有中国的一些特色。对，但是呢它肯定一定又是融入到全球性这样一个大的背景下去发展开源治理的。对，所以说呢我们当时也是为了去既和全球同步，同时呢也希望能够迭代出中国的一些特色，然后呢放到我们自己的那个开源框架的这样一个内容当中。对，那好，那没问题。对，那我们首先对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必要性和动机去做了一个探讨。对，那接下来呢可能我们会从不同的层面上会去再去细致的聊一下啊。对，就是那第二个呢其实就是我们想说一下，对，其实我们开源治理呢那不是我们自己在做，实际上是一个全球性的一个话题。对，包括全球在很多的一些不管是基金会也好还是一些那个专业团体也好，其实都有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话题，那做框架。对，那包括我自己，对，其实和几位嘉宾其实也在探讨，包括牵头我们标准院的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系列标准来去做。对，那在这样一个背景下面，其实我也想问一下大家，对，就是那中国的这种开源治理，对，我们首先其实也是抱着一个学习的态度。对，那我们中国的开源其实发展虽然非常快啊，但是我们还是要承认其实还是和国外的一些特别是一些成熟的特别是他们在发展了几十年的这样一个基金会的这样一个背景下面，其实他们还是有非常成熟的一些方法和一些实践。对，那我们首先做开源治理的时候，我们究竟要向这些不同的这些群体，对，应该去学些什么样的内容，有什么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对，那还是永乐老师先来谈一谈。哦，好的，谢谢王老师。其实刚才说到就是关于全球性的这种开源治理策略啊，我觉得刚刚边 Sir 和Frank 说的非常好，就是说其实我们首先在去了解这个的时候呢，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话题，但是可能我们一开始无从入手。那所以说这个框架对于我们来讲它的一个参考意义呢是非常非常大的，就是说知道我们在聚焦在哪一个方面，那么这是一点，那给我们一个就是说有一个目标或者是有一个范围。那第二点的话呢，就是从我们接触的一个企业来看的话呢我们走出去，那么就是说也每其实很多的国内的企业啊，因为它本身的这种文化背景呢，和还有就是它本身的这种技术的成熟度，甚至于是说它现阶段的这种短期的或者长期的这种目标呢它其实是不太一样的。所以说我们觉得是说要基于现在的这些框架，然后结合企业的这种特点呢，然后再根据我的短期目标和中长期的目标呢设定一个比较合理的一个我的一个成长的一个路径。那么这个路径呢，有的时候我们会讲这个一个成熟度的这样的一个等级啊。那因为这个事情呢确实就像跟Frank 说的，
有的时候是外部驱动。如果这个事情呢，是一个外部驱动的话，它可能比较紧急的是说，哎，我今天，做这个事情，可能就是为了，怎么讲呢？符合我的下游供应商的一个，一个需求。就像边上说的啊，外部的、风险嘛，那风险共建。那么这个是一个短期的、紧急的，那么可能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快速的，比如说，结合我的。外部的力量或者内部的力量把这个事情解决。但是呢，从长期的来看的话，我也是非常非常认同刚才边上说的这个事情啊。其实这个 governments 我们要去理解它是一个比较正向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去内在，你去内在去激发，去主动做这个事情，其实它的效果跟你去外部是完全完全不一样的。因为它有一种内生的这种动力在，叫内生性。那么这个内生性的话呢，首先就是说它的整个的企业里面所有的就是说会有拉齐。那第二个的话呢，它会有相关的这种资源来去配合你来去做这样的事情。那同时的话呢，它有这样的一个成长路线，希望达成一个这样的一个目标。从我们的一个角度来说的话呢，我们是希望呢就是说找到一些抓手。那么找到一些抓手呢，希望共建一个。类似于就是一个比如说开源治理自动化的合规的这样的一个平台。那么这个事情希望做成一个呢，就是说基于这些框架，那么有这样的一个指导，然后还有一些流程。那同时呢，这是一个持续的一个事情，那不断的这种进化的一个过程里面，那么我想的话呢，就是说就像 Frank 说的，我们不要就是说还是需要一个体系化的一个框架化体系化的一个事情，我们把这个事情呢做的有目标有正向，那么达到我们呢就是说预期的，或者是给企业呢带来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效果。谢谢王老师。哎，好，谢谢永仁老师啊。其实也说了很多，我们确实还挺有启发的一些建议。对，那这个问题呢，其实边舍这一块呢，其实我们挺期待的。对，因为我们知道边舍也是从国外回来的。对，刚才给我们解释 governance 这个词，对吧？其实已经体现了非常多的一些功力。对，就是从你这边的一个。考虑来说的话，对你觉得我们应该像全球范围之内开源治理这块需要去学习什么一些方法或者是一些内容吗？这个我上来先唱个反调啊，打引号的。对，既然大家做 panel 嘛，就是光顺着说也不太好。那个翻过来讲吧，就是我们确实有很多需要去学习的，但是这边呢，之前有一个 Netflix 里面有一个节目叫 Ugly Delicious。建议大家看一看，蛮好看的一个节目。那个节目是一个美食节目，它是一个，到世界各地呢去，每期的话它有一个主题，这个主题是关于如何去做一道菜。然后有一期我看那期是关于炸鸡的，那个炸鸡那期很有意思，就是他看了韩国的炸鸡、中国的炸鸡、美国的炸鸡，然后当时有一段他在采访一个印度的阿姨的时候，里面就提到一段话，说为什么好像感觉不同的民族都有炸鸡。然后呢，那个印度阿姨就说，其实吧，只要你是一个正常人，你就会发现，如果我把一个鸟放到一个烧开的油里，把它弄熟，这个味道都不会差到哪里去。对，这个我要说什么呢？就是核心逻辑是说，我觉得我们在做开源治理的时候，其实也不用太想着我们应该怎么做，一个正确方法论是什么。第一件事呢，可能还是从我们自身的痛点开始，因为所有的开源其实都很简单，就是它都是有一个开源软件。然后呢，在开源软件上面形成了一个社区，然后我们才会有一个这样的所谓的开源办公室和开源治理。那蚂蚁做开源其实就是这样的一个思路，就是我们最开始在做的那个时候呢，我们并没有去太多的去看说，哎，我们应该怎么做，而是从一个自身的问题和面对挑战，以这个作为第一性原理出发，然后呢，开展了我们一个治理的相关工作。那可能就翻过来说，哎，我们现在缺什么？我们有没有一个对外的这样的一个开源机制 ？OK， 没有，那我们就从人会机制流程开始做。然后做完之后发现说，哎，我们项目维度不知道怎么样，好，那我们要做一个项目维度的治理。然后在治理完了之后发现说，哎，我们现在项目维度的数据好像也不知道怎么统计，好 ，Frank， 我们来聊一下。就是所以基于这样的一个逻辑，它是一个层层递进的一个事情。到现在说，我们可能对于公司的项目有了一些了解之后，我们翻过头来会去看一个整体的内部的工程师文化培养，它实际上是一个这样递进的关系。而到最后呢，我们看下来之后再去看一下 TODO Group， 发现很多东西其实殊途同归了，就像我刚才说的炸鸡的这个道理一样。我们家的炸鸡有我们自己的味道，但是呢，这个东西出来它的整体的效果其实都在那里。那说回来，我觉得我们可以去参考的一个点，是我自己很喜欢的，就是
我觉得开源的长期主义这件事情是我觉得我们确实应该是从全球性的开源治理策略里面和国际进行一个进一步的交流的。那关于开源是什么不是什么，开源治理是什么， Apache 99年成立到现在这么长的一个时间，它的很多的这个道呢其实也是经过迭代的。那么这个里面其实社区就一些开源的东西是有很多的思考和这样一个坐而论道的这样的一个周期。那么我们做开源的时间可能相比之下会稍微短一些，很多的事情呢并不是一个一蹴而就的过程。既然不能够一蹴而就，那么这个里面所需要一个词叫做战略定力，要敢于去寻找一个自己的不同。但是这个里面呢我们也需要去跟着一些节奏走，但比方说大家都不喜欢发邮件，这个是国内的体系下面的一个可能大家对发邮件这件事情不是特别的习惯。那么现在呢我们也看到很多的社区也会有自己的 Slack， 也会有自己的 Discord， 那这个就说明时代也在发展，可能有一些开源的治理的方式也在发生变化。那么这个里面呢我们肯定是把一些好的方法论学进来，但与此同时呢我觉得也可以有一些自己的风格，就是像说我们家的炸鸡和别人家的也不一样，然后那个中国的炸鸡和韩国的炸鸡也不一样，甚至中国各个地方的炸鸡也不一样。那我觉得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治理策略。先说这么多。好的，谢谢编审啊。对，确实我觉得这个问题呢其实我还挺喜欢你那个炸鸡的这样一个比喻啊。对，特别是这种殊途同归，对这种面向问题解决痛点这个思路，我还是非常非常赞同的。对，那最后呢我们也问一下 Frank 啊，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因为你是专门研究社区嘛，研究 REPO 的，对，特别是通过数据的方式去做一些研究。对，那从你的角度来看的话，就是来我们去做开源治理的话又究竟应该去看些啥，对，要不要去参考一些别人的一些最佳实践，还是说哎我们也是从我们的一些痛点问题出发来发展我们自己的一些策略。 OK， 好的，就是其实刚才编所说的这个是非常有意思啊。然后但是从这个王老师其实这个 PPT 里列的，就我们就已经看到一些我们可以学的东西。那第一个就是说其实是自顶向上跟自顶向下的一个结合的方式嘛。然后像国外这边有欧盟的这个治理框架，然后也有像 TODO Group 这种通过社区的方式来进行连接跟探索的这种这个模式。然后其实国内的话现在也已经有比如说从国家标准的层面，然后也有这种民间的 Once Group 这种方式大家来一起探讨。我觉得其实跟刚才编者说的很相关的两部分吧，一部分是说炸鸡这件事情，那是对于一些比如说早期起步的像 Apache 这种社区，它可以或者说它必须是摸着石头过河。那又比如说像阿里蚂蚁这种大的企业，那它是有能力摸着石头过河。那对于更多的其实在未来想要去基于开源去做自己的战略或者说是去做自己的企业的这些公司来说，其实他们是需要去借鉴一些这种已有的经验的。那么这个其实就是从经验中总结来的自底向上的一些东西。那么第二个就是编程说到关于定力这件事情，其实是有时候是不太容易的，尤其是对于一个企业的战略这种定力来讲的话，其实是需要自顶向下的一些支撑的。那好在说我们可以看到近些年其实像国家然后包括这个企业的高层其实对于开源的理解也越来越深刻，也越来越重视。那么其实我们现在已经能有这种自顶向上跟自底向上的这个一种结合的方式来进行探索。那我觉得这一方面已经在向他们学习。那第二方面就是说其实美国欧美那边都已经有了很多的探索我们要去学习和消化，但另一方面其实中国在开源领域的话其实已经有了大量的投入，已经从一个这个消费大国开始转向这个生产大国，就在开源里的投入包括这个贡献也越来越多。那么这时候其实我们也需要去积累自己的经验，然后把这些经验也反馈到这个社区里面去，然后大家一起来形成一种就全球性的开源治理的这种共治的一个这样一个社区。那么这样的话其实目前我觉得我们还需要跟他们学习的就是其实要把自己融入到这种大环境里面去，然后也要有他们的这种自信，对，然后把自己的这些已经探索出来的一些经验然后也贡献回去。就像我们实验室其实最近也在把一些指标的体系向 Chaos 去进行贡献，那么其实这也是
大家相互促进的一种方式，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发展的过程，然后并且也不是一个单向学习和单向输出的一个过程，其实逐渐的话大家也会融入到这种全球性的开源治理里面来。对，好的，谢谢 Frank 啊。对，这个我也是比较赞同的，就是我们自己通过实践来做出的一些成果或者是一些经验性的总结，反向输出到国际社区里面去，对，本身也是对整个全球性的开源全球性的开源的发展是做出了这样一个贡献。对，实际上呢，开源我个人理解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多样性的，对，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既会去做国家的开源治理这样一个治理向下的这样一个标准化的工作，同时呢，因为我们是开源社区的，对，那我们对开源社其实也是有非常好的一个认同，对，又是愿意从治理向上，对，这样的话呢，从一个多方的对话的方式，其实可以更好的去探索出不同的一些答案吧。对，也许呢，有的是殊途同归，也许呢，在相互的一些借鉴和启发当中，能够给出一些有意思的一些路径。对，那我们再继续往下挖啊。对，那这一块呢，其实我们现在把场景呢稍微再缩小一下，缩小到我们的企业端。对，因为从我个人的理解，其实企业实际上是整个开源治理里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对，其实也是为整个包括商业的生态，整个产业界，对，去提供这个价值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落地点呢。对，就是因为几位呢其实都有一些企业的一些背景，对，就是从你们来看的话，就是企业里面的一些开源治理，对，它和其他的一些场景下的一些开源治理究竟有什么样的不一样的地方。对，特别是我们前面也提了像 OSPO 这样一个非常热的一个词汇，对，其实我觉得最近这几年其实 OSPO 还是一个蛮热的词汇。对，其实我今天也看了一些材料，对，然后我发现像那个 Gartner 的那个趋势，那个技术热点趋势图里面，对，其实在开源这个板块下面，它也把 OSPO 这个词列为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发展的一个点。对，也是它还是属于早期。对，那随着时间的发展，对，那 OSPO 呢其实也是不仅仅是在企业里面承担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角色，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职能部门，同时它的整个的技能，它的功能，对，它的一些流程等等也会越来越成熟。对，所以说我想问一下，就是各位在企业端的这种开源治理，对，我想听一下大家的一些经验和一些想法。对，我们还是从永亮老师开始。哦，谢谢王老师。因为说到这个企业呢，因为我们基本上包括我啊，就是也是服务于企业嘛。那我想分享一下呢，就是每年像我们公司啊，都会做一个叫 OSRA 的这样的一个报告。那这份报告的话呢，其实也算是一个整个全球的对于开源的这种洞察的一个风向标的这样的一个报告，被引用的次数也比较多。那在今年呢，已经大概做了快七年了。那今年的话，我们发现呢，就我们这个报告跟其他的报告有一个唯一的一个区别呢，它是来自于就是说真实的企业的，就是说详实的这样的一个数据嘛。那么我们发现从企业端来自于的这个对于开源风险呢，就是最大的一个诉求还是偏合规，就是我的代码里面会不会有就是许可证的这些合规性的这种风险哈，还有一些知识产权的这种风险。那么第二块呢，我们也发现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就是除了这一块之外呢，企业也越来越关注到就是说开源的这种安全的这种风险。那这个趋势呢也是真，那这个呢其实是针对现在的就是包括像今年被称为开源年嘛，有一些开源的这种事件发生，那尤其是安全漏洞的事件发生，那也是应和了一种就是整个的一个外部的大环境，然后呢也是突出了这样的一个企业的这样的一个诉求出来啊。那两相的一个数据呢从相匹配，那么在这样的一个两个主流的一个推动下面呢，我们也发现是说啊，就是刚才 Frank 是说我们还是从一个开源的消费大国，其实我们也发现就是说大家大部分从全球的趋势来看，那大部分也都是属于一个消费的。但是呢还有一个有趣的现象是说可能一些70%-80%可能那些项目都不是明星项目，可能关注度其实是比较低的。
但是这些明星项目被使用的时候呢，可能大家忽略了它的一个可持续性，或者是可发展性，甚至是说它的未来的这样的一个可成长性。那么这些呢，都是值得我们去深思的。就是我们可能是说，哎，我企业从用，或者从贡献，甚至从再发展到我的一个创新性，都值得我们去思考。那回到我们第二个话题啊，就是说中国企业的一个特点。那这个其实还是看企业的一个属性和企业它的一个对于这个事情去怎么看。就包括刚才边上也说，我是很认同的，就是从问题的这个角度出发嘛。那但是我们也发现有些规律啊，就是像有些金融企业的话，它可能是偏重于安全性，对吧？就是开源的这种安全性，它的这对于这种比重或者是它的重要性，可能排在，也不是说合规性不重要，但是可能他们优先关注，哎，我的就是这种安全性。哎，但是呢，我们发现一些，出口型的企业，或者是说一些制造型的 ICT 的这种企业，那合规性其实是排在前面的。那因为什么呢？因为一旦我的这个合规性的话，那唯一个现实的一个问题是说，我的产品可能就没办法在这个地区或者这个地区进行售卖了。那么这个其实也是，我觉得也是中国企业，也不单纯是中国企业，我觉得是整个的一个国际上面的一个企业的一个特点，从它的企业的经营发展，或者说它的一个生存发展的一个角度。那所以是说，从我们的一个角度来讲呢，就是说有参考性，有最佳实践的参考性，但是的话呢，还是说基于这个参考性的这种前提下面，找出适合企业最佳实践的，或者是适合企业的特点，就合适的，就跟边上说的，就是这个炸鸡，就是我们还是亚洲人的胃口，我包括我自己，我每次去美国那个美国的炸鸡口味感觉就是，对吧？包括像你去吃那个麦当劳，就是美国的炸鸡可能跟中国的炸鸡还是有一点点区别的，就是所以我觉得是合适的是还是最好的，就是我们也有需要有一种就是一种怎么讲呢？一种自信，就是找出合适的。那最后一个就是 OSPO。哎呀，说到这个 OSPO， 我现在越发觉得就是说啊，这个事情实在是太重要了。对对，可能在之前觉得是说，哎 ，OSPO 这个是不是有点太虚了，或者是就是感觉好像没有实际的这种价值。但是现在接触的越多，包括跟大家聊的越多，深入到企业的一线发现呢，就是如果OSPO 它呢确实对于整个的一个企业的发展起到一个核心的一个枢纽的一个作用，都是它是一个核心。如果你没有这个东西，就像一个人他没有灵魂一样，就是你必须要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组织或者一个机构，把所有的东西把它拎起来，那就不是一个伞的一样。因为这个其实 Frank 说的非常对，就开源治理这个内容太大了，涉及到安全，涉及到合规，涉及到社区，然后涉及到方方面面的这种东西，然后他要把不同的人融合进来，甚至于是说我们说到这个自上而下 top down 啊， top down 其实就是老板要认可这个事儿。但是老板说句心里话，老板要认可这个事儿挺难的，对吧？就是因为老板他的背景也不一样，然后这个其实也是我觉得就是说是 OSPO 能，然后里面有首先聚集不同的一个人，那同时呢就是说起到一个 education 的一个作用。那最后的话我也非常认同，就是整个的一个工程师的一个文化，我觉得在整个的一个企业的发展里面，最核心的竞争力就是一个人。那他的人的整个对于企业的认同性，包括他对于企业的未来的这种发展的信心程度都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是说呢，我觉得通过 OSPO 啊，把这些东西战略的意义包括前内外的一个拉通，那么起到一个真正就是说促进整个一个开源治理的一个向好的一个方向一个发展的一个关键的这种一个节点。那我就说这么多，哎，谢谢。好的，谢谢永雷啊。对，因为永雷和企业的一些 CEO 应该打过挺多交道的，对，应该知道他们的一些态度。对，特别是 OSPO 呢，其实确实是能够把一些事情给它串起来。对，那我这里呢也顺便打一个广告啊。对，因为XLab 实验室呢其实也是比较积极的一直在和那个 TODO Group 在做合作。对，那 TODO Group 呢，我们知道它每年都会有一个非常著名的一个调研，对，实际上就是做 OSPO 的调研。对，那今年的调研呢，实际上是我们实验室是有和他们合作，
对，包括整个中国地区的那个 OSPO 的调研也是我们来帮着去做一些设计的。对，然后我们也在里面加入了一些面向中国 OSPO 的一些话题。对，那欢迎大家参加我们相关的一些 OSPO 的一些调研。对，我们后面呢也会在我们的一些群里啊，或者是一些会议上面去做一些宣传的。对，那包括YongLei老师啊，像还有Bian啊，对，那如果还没填的，对，那帮我们赶紧再填一填啊，能够反映我们国内目前整个 OSPO 的一个现状。对，那接下来就是我们想听一下Bian这一块。对，应该算是 OSPO、见证了 OSPO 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这样一个发展过程。对，谈谈企业开源治理这一块的一些内容。惭愧，谢谢王老师，谢谢 Leo。其实回到 OSPO 的话，我们也是能看得到，在很多国内大企业现在都把 OSPO 做成一个标配。所以这个里面呢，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在摸索。刚刚其实大家也提到了一些困难啊，我觉得 Leo 讲的这些困难还是非常感同身受的。OSPO 作为一个早期的概念，做的事情呢又不是特别的直观，所以其实在这个里面，回到说我们想说企业如何进行开源治理，这个里面可能是三块吧，我觉得真的是需要这样三个支持。那第一个支持呢，就是需要更多的聊 OSPO 这件事儿，因为 OSPO 开源办公室要做什么，这个里面呢是有一些共识，但是没有标准。但是这个共识呢又很重要，因为没有这种共识，企业的 OSPO 的这个治理工作其实会比较难以展开。一方面呢是我们也没有一个相应的衡量，毕竟说你做一个从零到一的事情，这样的一个事情如何能衡量，可能无非几种方式，一种测试，那这个测试该怎么定，对吧，这个里面我理解是没有共识的。另外一个呢则可能是一个 benchmark， 这样一个比较级，那我们的 benchmark 水位怎么定也不知道。所以其实在这个里面呢，我们有很多的困难，这个困难大多数来自于说作为一个新兴的组织和一个开源治理的承载方，到底 OSPO 要做什么，到底一个 OSPO 的水平怎么样，这个里面呢是需要跟行业跟大家我们来更多的坐而论道，来把这个事情聊清楚的，而不是说是一个人坐在那里空想。第二个点呢则是说我们是需要数据，因为不管是我们刚才讲的企业，就是不管是投入产出还是成本，那这个里面其实都是需要数据支持的。我们可以去大而泛的讲说，哎，我们现在有这样一个头部项目，它做的不错。好，如何定义不错？我做了这个不错，花了可能比方说十个人月才做到不错，那这个是贵了还是便宜了？所以这个里面其实有很多的东西是我们是需要有这样一个数据支持的。与此同时呢，数据支持还有另外一个点，就是大家对于社区的指标其实也是比较关注的。那么一个社区的健康度、活跃度和它的影响力的指标到底该如何定？这个里面的行业其实是有不同的声音的，而如果这样一个声音存在，则很多时候我们在做一些内部的就是治理的 governance 的这个部分的时候，也有一点无的放矢的感觉。核心的逻辑是我们的开源项目迟早是要，它是一个社区，它是要去跟外部的，就企业外部的所有的社区的玩家一起来玩的，那这个里面我们如何觉得自己做得好，这个里面其实是有相应的这样一个数据指标的一个支持，这个必须要在哪。第三个部分呢则是需要工具。举个例子，如果以个人开源来说，我可能对于我所使用的软件包非常的了解，我不用别人来告诉我，我知道这个软件包有没有漏洞，我也知道这个软件包漏洞在哪个版本，但是企业在有多个项目情况之下，它不可能做到这个程度，所以我们需要合规软件。那么在管理流程上来说，我们也需要软件，然后呢合规的安全也需要工具，所以这样的一系列的工具集，根据我现在看到的情况是在行业里面其实是相对缺乏的。每一个领域里面都是有一些可以用的工具，但是这个工具本身是不是可以更好，我的感觉是从 OSPO 的维度来说，其实这个里面是有很多的可以运作的空间的。那么核心的逻辑是说，回到我们一开始聊的事情，企业的 OSPO 也好，或者企业开源治理也好，都是会落到一个我们切切实实希望能够帮助到企业和企业里面的人。那么这件事情如果能做好，还是需要上面的三个支持。我们也是非常期待能够更多的和我们的社区和我们的这个 OSPO 自己的 community 来进行更多的交流。谢谢。好，谢谢编审啊，提到了我们 OSPO 的 community。对，然后刚才其实也提到了包括数据指标还有工具集。对，那这些话题其实我都是非常感兴趣的。对，那我知道像 Frank 这一块呢也是
算是这个领域的一个专家呀，也提出了很多非常有创新性的一些见解。对，那你就给我们也分享一下，就是你在开源治理这一块的一些具体的工作吧。OK， 谢谢王老师。那首先我先说一下，就是 OSPO， 因为之前我也做过相关的工作嘛，其实 OSPO 确实要做的事情是非常多的。那但是有一个之前我听说的一个说法我觉得非常有趣，就是当一个岗位出现的时候，其实是因为有一些稀缺的东西需要你去做支撑，然后但是什么时候表示你做的足够好了呢？就是不需要你的时候。那什么时候是不需要你的时候呢？就是你的这些事情都已经融入到日常的工作里面去了。那这里头就包含了什么样的事情呢？就包含了比如说刚才边所说的这个关于你怎么样评判你的社区好坏以及发展的程度的这样一个绩效相关的这样一个评估，对吧？然后包括你的成本的这个核算，然后包括像这个YongLei这边在做的像这个合规安全相关的一些事情，那就风险控制相关的事情，然后包括像开源文化，然后你的团队文化建设等等相关的事情，其实早期尤其是现在开源才刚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开始逐渐这个火起来以后，事实上需要 OSPO 去做这样一些事情。那么其中有一些就是比较常见的，就是又比较硬性的，就比如说法务的合规、安全的合规，那这些其实是有一些专门的公司和平台去做一些支撑，那这就属于相对基本的层面。那么接下来就到绩效层面，那这个的话其实是我一直比较关注的，就是怎么样从数据层面来这个来评判你自己的一个发展的情况，然后以及来帮助你进行更好的发展。那这一块我可以简单分享一下，就是大家可能一直是想要一个指标，然后能说明这件事情，但是事实上从这个指标这件事情来讲的话，事实上所有的统计型指标都不是一个好的 KPI， 因为你一旦把它变成你的 KPI 以后，大家就会为了追求这个统计型指标而使它的这个行为变形，这其实是已经有研究去证明的。所以我们一定要需要通过一些创新的东西去重新的去观察这个世界它到底是怎么样一个运作的方式。我觉得这也是开源给我带来的一个很重要的 insight， 就是其实大家都是在一个连接在一起，在一个网络下面的。那么在这种网络下面，其实你的这个你自己的发展的情况是跟你的上下游的情况，是跟你的贡献者的情况，是跟你的消费者的情况是完全就是关联在一起的，并不是某一个独立的指标就能够说明你到底发展的好还是不好。那么这是我们现在在做的一个工作吧。那另一方面我觉得还有比较重要的，就是对于 OSPO 来说，其实现在有很多的研发同学，因为在企业内部的话，有很多的这个开源项目开出来的时候，他的负责人其实都是纯粹的研发出身的，那么他们对于这个开源其实是没有足够多的了解。那么 OSPO 其实要承担很重要的一部分工作，就是去培训跟教育这个开源项目的这个负责人这件事情，以及他们的同学，然后让他们能够意识到这个开源治理的重要性，以及开源治理到底有哪些方面。其实这也是框架的一个重要性，就是如果你都说自己的这个人也不知道这个框架是怎么样的话，其实你是没有办法去做这件事情的。那么接下来的另外一步就是说，我反复会提到，就是开源其实是一个连接，是一种开放性的协作，是一种生态的这种协同发展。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其实 OSPO 作为在企业内部对外发声比较多，然后也可以跟外部连接比较多，比如说你跟基金会的连接，然后你跟不同的企业之间连接较多的一个部门来讲的话，其实他们是就是 OSPO 是可以承担一部分去构建生态的这样一个角色，就是帮助自己的项目去连接合适的基金会，然后去连接跟自己相关的一些上下游的生态项目跟生态企业，然后让他们能够真正的建立起自己的这个社区。这也是我现在体会到阿帕奇的这个阿帕奇之道，这个 community over code 其实是指说我一定要去建立起一个足够强大的社区，而不是只是闷头自己做好一个足够好的软件，其实这是更重要的一件事情。我觉得这也是 OSPO 其实在未来需要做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面。对，这是我的一点想法。好的，谢谢 Frank 呀。那 community over code， 对，那这个是我们阿帕奇的一个著名的论断。对，那在今天这样一个开源治理的这样一个语境下面，还有 OSPO 下面，对，其实我们觉得确实也有它非常重要的一个意义啊。对，那由于时间的关系啊，就是我们来到最后一个话题，对，就是我们究竟该怎么做。
对，实际上我们大概我们争取在十分钟之内，我们来聊一下我们这样一个话题。对，就是我们中国开发者究竟怎么样参与到全球的这样一个开源治理当中。对，那这个话题呢，其实这确实是我们现在还很感兴趣的，但是呢，希望大家能够控制好时间。来，永乐老师先来说一下。好，谢谢王老师。我想分享一下，就是说我们接触过在企业一线很多的我们的开发的工程师。那其实我们的一个开发工程师呢是非常值得我们尊敬的，就是说他们在创造着这个世界。那么从我们的一个角度来想讲的话呢，就是我们是希望呢，就是通过这个开源治理啊，赋能于整个的一个工程师，要让他们呢就是放开这样的一个思想的一个包袱。那大家可能会说，哎呀，开源治理这个事儿是不是又给我的这个开发绑上一个枷锁一样。其实我有的时候呢包括就是可能之前Frank 王老师还有瑞夏的都听说过像 GPL 叫病毒式。那我现在其实在尝试着就是说给大家去分享一个，就是一个开源它的核心的一个文化跟理念，它其实就是一个共享，那就是一个连接。包括像Linux kernel 或者 GPL 它的一个核心的理念就是说大家去开放，那一起去发展。那通过我自己的一个个人的力量呢，我们是说这个治理其实让大家就是放开手脚，然后呢知道我做事的一个底线跟原则是在什么地方。然后你因为你是不了解，可能是有一点点畏惧或者是有一点害怕，其实你了解之后呢，知道规则之后，那其实你就释然了，其实这个东西没有什么。那第二个的话呢也是会借助一些工具，或者是借助一些厂商的力量，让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儿嘛。那么因为有些时候可能开发它是专注在我的一个功能性上面，但是可能有一些合规性的东西它忽略了。那这个事情呢，我觉得就是说可以借助一些工具啊，来去赋能于大家。那对，就有一些系统化的一些流程上面，或者是自动化的一些工具上面。那最后的话，我认为是说呢，就是我还是之前啊，就是表伟分享的是，我非常同意这个表伟的这个一个观点，就是其实要有一个意识，要有一个什么意识呢？就是开源其实是建立在一个首先是建立在一个尊重的一个基础上面，还有另外一个是一个开放的一个文化上面。那么在这个两个基础上面呢，大家呢就是说有一些基本的一个原则和底线一定要遵守。那就比如是说我去再去使用开源做开发的时候，那 copyright 千万不要删，千万不要把它 remove 掉，这是对于开源作者或者对于开源文化最基本的一个尊重。那我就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好的，谢谢永乐老师。对，那我们知道像编程呢应该是对工程师文化也是特别有见解的啊，听听编程在这个话题里面的一些看法。谢谢王老师。谢谢 Leo。 我觉得我讲简单点吧，因为其实回到说中国开发者如何参与到全球化开源治理中这个问题，一句话就可以回答，就是去了解 Apache Way，并且相信 Apache Way。 这句话知易行难。对，那么回到工程师文化上，我觉得可能快速的说三个点吧，因为我原来也一直是工程师，所以对这个是非常感同身受的。一件事呢是回馈上游，那这个里面这是 Apache 强调的一个核心的逻辑，我们在这边不多做赘述。不管是 copyright 也好，还是这样的一些动作，核心的逻辑都是我们要尊重我们的上游，你要知道你的代码从哪里来。第二件事呢，则是一个尊重开放式沟通。这个里面其实很多的同学在沟通的时候呢，我发现在语境下面会有一个状态，就是特别喜欢私聊。另外呢，我们在私聊的时候大家会进入到一个比较自然的状态，但是在一个开放式沟通下面有一个核心的锚点，就是去做加法。这个里面在商学院其实大家会讲一个点，叫做从现在开始不要讲 no but， 去讲 yes and。这件事情我觉得很多的社区里的就相当于说从业的工程师都可以去借鉴一下，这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但是很重要的事情。第三点则是异步沟通，因为我们现在大家面临的一个环境可能是一个短消息短视频短逻辑的环境，在工作的时候呢，可能我现在要闹立刻马上你现在回答我，在生活上我现在点个外卖你马上就要给我送到。在这种情况之下，其实我们可以让它真的慢下来，就是因为做开源其实本身就回到一个长期主义的逻辑，我觉得异步沟通是一个工程师非常好的习惯。
我很喜欢就是三体里张北海父亲的那句话，就是要多想。当你现在我要把这个工程师的需求发出去的时候，停下来，慢下来，想一想，重新改一遍，想我到底是要问一个什么样的问题，这个问题能给我的社区带来什么样的价值，就先说这么多。OK， 好的，谢谢 Bianser 啊，非常受用。对工程师文化这一块，对，那最后我们也来问一下 Frank， 对 Frank 也是非常典型的工程师啊。对，那我也知道 Frank 呢，其实也是做了一些课程的，对吧？其实也是给一些企业做过开源治理，包括一些工具的一些课程。对，那从这个话题来看的话，你这块也是什么样的分享，需要和大家一起来说一下吗？啊，谢谢王老师，我觉得这个前面 Leo 跟 Richard 其实已经说的非常全面了。对，然后其实如果展开来讲的话，还是关于开源人才的培养这一块嘛。然后这一块其实内容还是非常多的，那最后时间也比较少，我干脆就打个广告，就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 XLab 的这个开源的课程，我们也是开源的方式来做的。然后另外的话，我们其实也有这个一些开源的工具，然后可以让大家从数据层面去洞察这个开源的世界。然后其实有很多同学也在这个课程上使用这些工具，在洞察的过程当中也对开源有了更深入的理解。那么这些话其实大家可以到 XLab 的这个 GitHub 上面去自己去探索一下。对，好的，谢谢 Frank。 我们去年实际上是假期也是做了第一期的一个公开的一个开源课程，对，那我们今年下个月也会去做第二期。对，那其实也是得益于大家所做的一些开源的一些项目。对，本身我们把课程这件事情呢也做成了一个开源的这样一个模式。对，那好，那非常感谢啊，再次感谢。对，因为由于时间的关系，对，我们今天确实还已经超了一点了。对，但是呢，我是觉得我们今天的这些分享还是非常的精彩的。对，那我实际上是也特别希望就是后续也能够和大家有一些更多的一些互动和思考。对，那当然也会去做一些实践。对，那也欢迎我们的听众，对，如果有什么问题也是可以和我们来联系，一起来交流。对，我们一起来把全球的开源社区开源治理这件事情一起做好。好，谢谢大家。对，再见，拜拜。谢谢。哎，谢谢。再见。谢谢，拜拜。